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曼妮。昨天在新营站所为大家带来一道鲜蔬咸猪肉炊饭，我就知道大家一定会问我怎么做，所以我有边做边拍，做了一下记录。那这里的食材呢，有黑胡椒咸猪肉，平常架上也有，但是在这次的端午节预购呢，里面有特别9折优惠给大家。蔬菜类呢，我比较常用的，我一定会有洋葱，然后会有菇类，然后会有黑木耳。那在这里，昨天有社员问我说，为什么不是咸猪肉先下去炒？其实不行，因为这样子你的猪肉就会炒太久，就会太硬了。所以这就是做菜的美感。我蔬菜类先炒，炒香之后呢，我再把咸猪肉放下去，然后放下去稍微炒一下呢，我就把我浸泡好的米，然后跟水也放下去拌炒。这道理就跟我们在做炖饭是一样的。然后记得我米用2杯，但是我的水就1.8，因为我们的蔬菜是还会溶出水分的。做炊饭不难，就是你的水量就大概是乘以 0.9 这样就好了。我昨天用的是这个陶土锅，如果没有陶土锅呢，你用电锅也是可以的哦。然后记得就是中小火煮大概15分钟左右，然后你也是让它焖15分钟左右再打开，然后搅拌让它散发它的水气，这样就可以咯。这是一道夏天非常适合妈妈们做的菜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